这是又跟大汗闹别扭了。他算什么大汗？要不是顾及瓦剌部，我早就……先喝口茶。既然对现在的这个大汗这么不满意，不如咱们找个人替了他。俄勒伯克尼古列苏克奇汗5年前就死了，我上哪再去找世祖皇帝后嗣去？大人，俄勒伯克尼古列苏克奇汗其实有个儿子，叫本雅什利。查子消息，前段时间在哈列看见他了。哈列？是。我找了他好几年，现在才终于有消息。他是昭宗皇帝嫡孙，正宗的世祖皇帝血印。我这就派人去哈列。自我军弃守大宁后，3外诸部已连成一线。陛下，今春以来，鞑靼瓦剌皆频频反变。从陛下就藩北京后，我北线边军便再未让那些元人占过便宜。这一回也是一样。陛下即位之初，便曾以高阳郡王镇守开平备边。臣请陛下此次仍以高阳郡王为帅，统领大军讨伐元人。臣附议。儿臣愿为父皇分忧。齐国公，滋事者不过是一些元人游骑，我大明便要以一位皇子应对，这要是传出去，岂不被天下人笑话？谢大人，打仗有打仗的规矩，这带兵的事儿，谢大人还是不要管了。你，好了，面人，臣在。你是知兵的，你说说看。回陛下，臣今日刚奉旨去接了户部下侍郎回来，下侍郎要臣代禀陛下，陛下捐免今年苏松的钱粮，江南的百姓官民皆敏感天恩。陛下，江南财富半天下，苏松2府支应税粮，则是江南之冠。洪武26年，天下大舒，朝廷征收税粮折合本骰2944万2350担，其中苏松2府便有403万386担，占了天下税粮的1/3。可是如今2府大水，朝廷这个亏空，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补回来呀？说完了。回陛下，臣说完了。缅人，你真是个养缅人。兵马未动，粮草先行。如今南方水患方息，确实不宜大举用兵啊。谢晋，臣在。着兵部新闻北京都司，申豪怯、高承元、屯田处机，操兵养马，以备不时之需，不可自我扰之。诸将敢妄兴边信者，斩。臣领命。着礼部派遣使者前往和林，告知鞑靼大汗，皇考曾有言：北元与大明同生天地之间，若能知礼仪、守臣节，遣使往来通好，朕自当视为一家，共享太平。是。都下去吧。臣等告退。谢晋。陛下，朕让你写的书写得怎么样了？回陛下，书编的还算顺畅，只是礼部采集的图书中，多有悖逆之言。悖逆？是。臣以为这些悖逆之言，还是删去为好。删了？你以为让他们把文章删了，他们心里头就不这么想了吗？一篇不删，一字不改，该怎么着就怎么着，就是这个章程。
叫他们快些，朕和皇后等不及要看呢。臣领旨。陛下，江南水患要害之处，便在于太湖。太湖水东流入海，原有东江、娄江、吴淞江3条河道。唐宋以来，东江、娄江已相继淤塞，湖水入海仅于吴淞江一途。可自宋末起，吴淞江亦日渐拥恶，且屡峻屡塞，不能持久。臣此番勘验，吴淞江沿线由下架铺至上海县南羌浦口，近130里，河床淤积，如同平地。河道淤塞，湖水不得入海，便会泛滥成患。臣到江南时，苏宋2地连日大雨，地田尽没，田无收获，民生凋敝。农民车水就田，妇屐力竭，仰天而哭；小儿呼父母，绕车索食而哭。壮者相率解康，杂灵幸早食之。老幼入城，起事不得，多投于河。朝廷赈济到来前，苏州府一日打捞起的腐尸便有100余具。陛下，这死的可都是我大明的子民呢。幸得陛下下旨苏、松、杭、长开仓赈济，民食少苏。灾后赈济，终非长治久安之策。陛下所言极是，臣受命治水，不敢不思长久之计。臣到任后，上海生员叶宗行上书臣，现治水2策，一曰导松入流，不在疏浚吴淞江下游古道，而在吴淞江中段开新阳江、安亭浦、下架浦，引湖水经嘉定、刘家河入海，或经常熟、白毛河入大江。2曰撤松入浦，开郡上海县范家浜，接通黄浦，汇并吴淞江。如此江浦河流，水势大涨，浩荡入海而不于泥沙淤塞，此可为长久之策。好，朕要的就是长久之策。夏维哲，你果然没有让朕失望。陛下，此番治水，皆上海生员叶宗行献策定计，臣不敢贪他人之功。夏维哲就是夏维哲。好，朕明日便行书吏部，进那个叶宗行为钱塘知县。可叶宗行还只是个生员，并无功名。朕身边文章写得好的不缺，缺的是经世的才干。那陛下也该先让吏部查勘。维哲信得过叶宗行吗？当然信得过。那朕也信得过你夏维哲。臣夏元吉代叶宗行谢陛下隆恩。好，起来吧。维哲，陛下恕罪，臣还有一事，斗胆请陛下解惑。爱卿，有事问朕呐？不急，不急，现在已经是晌午了，陪朕用完午膳再说吧。
马和，传膳。问吧。回陛下，陛下入南京时曾与臣约定：诸业兴旺，百姓康乐前，不兴大兵，不兴大功。朕并未兴大功，也并未兴大兵啊。龙江船厂，那是造大船，也不是兴大功啊。陛下，好了，不要再说了。魏哲，如今你掌管着户部，朕想问你，朕想把江南和陕西的平民一并迁到山东和北京去，魏哲意下如何呀？甚好。北京、山东地广人稀，江南、山西人多地少，从两地习民实边，于朝廷与百姓都是好事儿。像这样的移民，动辄数以10万计，路上的耗费，还有到了新地方的种子、耕牛，这些自然是朝廷供给。非但如此，只要他们把地给朕开出来，朕还要效仿太祖旧例，永不弃客。陛下，陛下，这是利国利民的圣举，臣斗胆代两地百姓，谢陛下隆恩。起来吧。魏哲，那你想过没有？朕不向百姓征赋了，那百姓打下来的粮食，最终会去到哪里？山东还好，魏哲，你不觉得北京离延边太近了吗？陛下打算对塞外用兵？不是现在。但确实是迟早的事儿。自朕登基以来，曾数度遣使，小谕鞑靼大汗鬼力赤，致以修好之意。可3年来，对方连一个字都没回复过朕。不肯修好，那便是要犯变。现在这个大汗呐，是权臣阿鲁台所拥立，对内人心不稳，对外鞑靼瓦剌两部自相攻伐。他想稳人心，号令草原，除了对我大明用兵之外，还有别的办法吗？没有。魏哲，坐。魏哲。朕自洪武13年奉皇考之命镇守北京以来，未让元人越雷池半步。如今朕自己当了皇帝，岂能让老百姓受元人的欺负啊？不过，眼下是数年用兵，军民已发，确实也该让老百姓休养生息了。魏哲，你刚刚把灾情说得这么重，是不是也想让朕起恻隐之心呢？陛下既已决意让百姓生息，为何又在此时大举经营海外呢？哎，让韦哲尝尝朕种的菜。是。魏哲，朕少年时曾和2位哥哥于凤阳演武，那时候陪义文太子去寻访中都，朕问义文太子，为什么百姓过得这么苦，朝廷还要大兴土木？
伊温太子告诉朕，中都、京师是我大明朝的面子，凤阳城外的屋漏瓦舍，那才是我大明朝的里子。但是，面子上的事儿，该做的也得做。朕早已下诏，永乐2年起，京中权贵的俸禄全部改为米钞监给。米钞监给，那陛下给各位公侯的宝钞是按何值供给呢？自然是按钞面供给。按钞面供给。回陛下，宝钞无本，如今物价腾贵，钞面为一贯的宝钞拿到市面上，其实只能当12文来使。陛下这是在削各位公侯的俸禄。哼，他们在苦，苦得过百姓吗？苦不过。再说，从先帝诛杀朱亮部起，我大明朝已经容不下不法的巡贵了。陛下，臣以为陛下广屯种，采用时皆经国之道。如今要缓解国家财计，单靠这2条还远远不够。接着说，苏辙有云：“财者，国之命而万事之本。”国之所以存亡，事之所以成败，常必由之。如今陛下欲充实国家财计，臣以为除上述2条外，还有数策可用。接着说，平赋役，严严法，前朝之禁，清仓场，以己边俗民，且便上路。好，魏哲，把你刚才说的仔细列个奏本，给朕递上来。是。玉心在户部，这身子骨是一天不如一天了。等下次韦哲再回来，朕就把户部都交给你。是。到时候，这国库可就都掌握在韦哲的手里了。韦哲不给银子，朕即便有天大的雄心，也是竹篮打水一场空啊。臣不敢。你未必不敢。唉，好吧，你也才回来，朕准你休息3日。3日之后，陪朕去翰林院。参见陛下。平身。谢陛下。韦哲，这里有28个，是朕让谢春雨从新科进士里面挑选出来入文渊阁读书的，外头的人管他们叫28秀。周晨，臣在。他叫阿秀。马和，朕这里有一本《柳河东解》，里边有一篇捕蛇者说，众卿可会背诵啊？臣等略知一二。好，曾启，臣在。卿是朕的状元郎，就从卿开始。是。永州之野，产异蛇，黑质而白章，触草木尽死，以啮人，无欲之者，然得而息之以为饵。可以，这。周晨，臣在。你背诵一遍给朕听。是。永州之野产异蛇，黑质而白章，
触草木尽死，以孽人。然而，王直，夏大人，杨大人，二位大人，谢大人，夏大人，今日陛下雷霆作色之时，大人为何一言不发？陛下万岁！一篇捕蛇者说，居然没有一个会背诵的。朕让你们去翰林院读书，你们就是这么求学的？回陛下，臣等平时大都在圣人先贤典籍上用功。至于柳河东，好，柳河东的文章都入不了尔等的眼。既然尔等不愿意读书，那便别读了。传兵部将这28人一并发往北京戍边。都是一群手无缚鸡之力的书生，哪里受得了戍边之苦啊？不知下策之难，不懂民间疾苦，去边塞吃苦也好。夏大人，谢大人，不务繁忙，若是没有什么别的事儿，夏某就先告辞了。抄书呢？这抄的是文献大臣。朕和谢晋说得非常清楚，要他经史子集，诸子百家无所不采。可他倒好，除了圣人之书，其他的都是杂学。看不上眼。朕觉得，这个文献大臣，不如叫文献部丞来得好听些。大臣也好，部丞也好，总是人家一番心血，有你这么说的吗？还有，我问你。那28名进士是怎么回事？那个呀，只不过是小惩大戒而已。朕当年在大本堂读书的时候，若是背不下书来，可是要挨先生手板子的。比起朕来，他们吃这些苦算得上什么？再说，若是人才，那便得经得起搓磨；若不是人才，即使被搓磨掉了，也不可惜。这台有没有王法？停！马和。臣在。朕有旨意给你，赐其还俗，复其俗姓，赐名广孝，幸之善大夫，清哉。大师，谢恩吧。哎，大师，大师。跑
了？回陛下。是。跑得了和尚，跑得了庙吗？行了，咱们领你回去。走。陛下，我已经打探清楚了，她是大师的姐姐。姐姐？那得多大岁数了？够能活的。是。她把大师撵出来了。去，把大师请到这儿来。是。大师，朕都追到这儿来了，此间只有你我二人，你。陛下，老衲听说好多人都上书，让陛下严惩锦衣卫指挥使纪纲和左都御史陈英，陛下都给压下去了。陛下，这是为何呢？大师，朕想做的事儿太多了。打朕登基以来，这每日4更便起，每日只睡2个时辰。朕若不如此励精图治，今后清史上会如何写朕？朕100年之后又有何面目再去见朕的父亲和大哥呀？陛下，既然陛下什么都想明白了，那还问老衲什么呢？高皇帝26子，陛下气度才具，唯一文太子可比。假以时日，陛下功业定不在高皇帝之下。可正因为陛下是这样的皇帝，那将来承袭大位者，必须是，也只能是一个心甘情愿承认自己不如陛下的人。也唯有这样的人，才可能在陛下身后罢兵息武，与民生息呀。陛下，这大明朝真未必经得起3代雄主的折腾啊！
岁！万万岁！恭贺陛下，国本既定，大明基业，千秋万代。天子万年，万万岁！朕给你改姓这个郑字，是赏你当年在郑聪大谏言之功。如今，朕决定选你作为出海的正使，是看在你做事谨慎，谙熟兵务。但朕绝对不要你要兵海外。你记住，朕虽然是想要万邦交好、恣意来朝。但朕要的是海外诸国真心实意的和睦来往，更不允许你以强凌弱、煽动刀兵，知道吗？臣领旨。还有，朕那个侄子的事儿，你一并暗中查访。臣明白。还有，这几年皇后的身子是越来越差。你到了海外，若能遇到名医，朕不管你是请也好、骗也好、绑也好，都要给朕把他给请过来。臣记住了。陛下，还有一事。奉陛下诏命，那28名进士半年前已从北京转到了龙江船厂，如今船队出航在即。哎呀，你不说，朕都快忘了。皇上呢？臣等参见陛下。尔等穿成这样便来见朕了，是不是心里头有什么冤屈啊？臣等不敢，臣等不敢。不敢，长记性了吧？回陛下，臣等知错了。臣等知错了。错在何处？回陛下，臣等图慕虚名，不尚务实，臣等辜负了陛下的期望。臣等万死莫辞！臣等万死莫辞！万死！一个人死一次也就够了，万死死什么？图慕虚名，不尚实务，你们算是说到点子上了。知道朕为什么要你们看《捕蛇者说》了吗？回陛下，陛下是想让臣等明白，苛政猛于虎也。苛政猛于虎，天下之大，
人君不能独治，须设百官，有司分理之。老百姓，皇帝老子好不好，他们不知道，但他们县里的父母官贪不贪，却一清二楚。他们若遇上了好官，不会念着朕的好；他们若遇上了一个贪官，骂娘的时候也得捎上朕，知不知道？去年，夏维哲去江南治水，回来的时候，给朕举荐了一个人，叫叶宗行。朕升他为钱塘知县1年了，那里的百姓管他叫钱塘一叶青。你们呢？如果朕也给你们一个县，你们能给朕3年1小治，5年1大治吗？陛下，臣。我看你们算是想明白了，想明白了好，想明白了就回翰林院读书去。陛下，陛下，陛下，读好了书，才能做好事。读好书，做好事不难，难的是当好官，做好人。是。后天，朕的船队就要下西洋了，到时候你们一起过来，见证见证这个盛举。臣等谢陛下隆恩。明初，农业经济的恢复、手工业和工商业的发展、规模庞大的官营造船业的建立，以及海外贸易的发达、对外移民的增加，为郑和下西洋准备了坚实的经济基础和物质条件。造船业的发达、罗盘的使用、航海经验的积累、大批航海水手的养成、航海知识的增加，也为郑和下西洋提供了必要的技术条件。永乐3年到宣德8年，郑和7下西洋，进行了中国古代规模最大、船只和海员最多、时间最久的海上航行，也是15世纪末欧洲的地理大发现的航行以前世界历史上规模最大的一系列海上探险。永乐皇帝朱棣试图通过派遣郑和下西洋的举措，形成以不动兵戈的方式实现威服众邦的和平外交模式，达到要兵抑郁且是中国富强的目的，和强不凌弱、众不暴寡、天下共享太平之福的美好愿望。起航。臣领旨。大炮手，往这。放这儿，使劲，起航！
后的身体是一日不如一日了。娘娘，本宫没事，盛先生留下，其他人都下去吧。娘娘，听话。是。盛先生，本宫还有多少时日？娘娘，自家人知自家事，自己是个什么境况，本宫心知肚明。盛先生，不必再劝慰本宫了。娘娘，陛下驾到！陛下，怎么样？好些了吗？觉得哪儿不舒服就说出来，千万别硬撑。这还没到散朝的时候，陛下怎么来了？哎，这朝不朝的，改天再说。陛下，好了，朕知道了，以后再也不会了。明年万寿节朕不过了，把这一天给补上。皇后看如何呀？你都几年没有好好过生辰了，这可不行。寻常的夫妻都有画眉之乐，朕与皇后夫妻一体，就算朕抽一天时间来陪陪皇后，也没有人敢说朕什么。歪理。歇也歇了，今儿日头好，朕陪着皇后出去走走如何？陛下还记得吗？那年胡惟庸案，你被夺去了封号，关在了大宗正院。我怀着高躯，就跪在这里，求皇后娘娘网开一面。算一算，多少年都过去了，日子过得真快。奴婢拜见陛下，拜见皇后娘娘。